自己做这一碗面条，成本不到5块钱，用了不到20分钟就做好了。今天中午准备用这2个西红柿做一个西红柿鸡蛋面，西红柿搞里头，加水把这个西红柿先洗一下。昨天是有一个蓝色大风预警啊，今天刮大风了，所以说今天上午没有跑车，下午看看天气吧。现在外面的风非常大呀，大风的天气开我这个小面包车怕不安全呀，所以说就没跑啊。正好今天中午做一个西红柿鸡蛋面。OK， 番茄洗干净了，再来洗几颗青菜。在车里面用水比较紧张啊，简单洗一洗就行了，自己觉得干净就行了。洗完菜顺便用这个水把这个锅也刷一刷。起锅烧油，鸡蛋搞里头，手撕西红柿搞里头，再来一个，炒出番茄汁，加水。哇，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听见这个风声呀？我坐在车里面，感觉我这个车都在摇晃呀。今天这个风确实不小。来，水开了，水开下面，一把挂面搞里头，来点海之盐搞里头，来一个虎皮豆干搞里头，素毛肚搞里头，青菜搞里头。感觉我在这个车里面坐着，就好像坐船一样，摇晃摇晃的。今天这个风太大了，主要还是我这个车太小了呀，面包车嘛，重心太高，稳定性有点差呀。所以说，这么大的风还是别跑车了，明天天气好了再跑。请出咱们的13香搞里头，小酱油搞里头。面条盛出来，再来盛点汤。兄弟们先吃，让我尝尝今天的面条怎么样？这面条也太好吃了。香，吃个虎皮豆干儿。自己做这一碗面条，成本不到5块钱，用了不到20分钟就做好了。又方便又好吃。可惜在天津这边没有买到京芥呀，可能天津这边人不爱吃吧。来上一把京芥就更好吃了。昨天降温了呀，这个大风就是因为降温了。现在外面的温度也不到20度啊，所以在车里面做饭的话也不会觉得热。吃这个汤面条也比较好吃。我现在待的这个地方比较偏呀，然后周边没有大超市，只有小超市。想买点肉，但是车里没有冰箱，买的多了怕放坏，买的2块钱的肉人家可能也不卖呀。不像大超市比较灵活呀，大超市的话买一点肉的话人家也给称啊。
鸡蛋就挺好啊，营养非常全面。现在不是已经到夏天了吗？但是天气还没热起来，等天气再热点呀，在车里边做饭就没那么方便了，估计会热的不行啊，就没法在车里做饭了。美滋滋呀，兄弟们！